新一波的新冠肺炎压垮近日的新楼成交，但二手楼成交似乎站得住脚。只是疫区的二手楼盘就较为不幸，成交及价格双双大跌。不论一手还是二手楼市，交投似乎比确诊个案更快归零。业界预计，今年的楼市小阳春将延迟出现。若有意入市的投资者，可留意那些楼盘。新冠肺炎确诊数字不断攀升，影响发展商推新盘的步伐。加上二月为传统淡季，新盘成交量进一步下挫，由二月一日至本周二十五日，一手市场仅录约72宗成交，比一月同期录得的314宗成交大幅下跌 77%。 一月一日至本周二的新盘成交主要来自新鸿基地00016，位于元朗站上盖的 The Yoho Hub 第三轮销售。不过一月全月的新盘成交仅录得695宗，较去年12月的约860宗下跌约两成。如货支撑成交新盘大型销售疲弱，成交以如货支撑，例如在过去一个周末2月12日至13日交投最多的新盘，新地旗下已介现楼的屯门御海湾二录得两宗成交，其中的一座26楼私室实用面积为367平方尺，包括一房及储物室，成交价820.43万元，尺价约22355元。销情较好的新盘还有信和置业00083及汇德丰地产等四大发展商合作发展的西南九龙维港汇二卖出的一个两房单位，实用面积为490平方尺，成交价1335.69万元，尺价约27259元。翻查资料所见，同系列项目于二月累计沽出了七伙，大额豪宅亦有贡献。顺治发展的西贡对面海已介现楼的133 Portofino 新六洋房成交，该成交单位的实用面积2373平方尺，包括298平方尺花园以及561平方尺天台，远眺西贡海景，最新以6000万元招标售出，实尺25284元，为项目今年首宗成交。二手市场虽淡静，但交投有所反弹。在二月十二日至十三日该个周末，两大地产代理的十大屋苑二手成交回升，中原地产录得11宗成交，按周升83%，美联物业录得13宗成交，按周升30%。中原地产亚太区副主席兼住宅部总裁陈永杰解释，因发展商延迟推出新盘，部分购买力回流到二手市场，刚性需求仍存在，不乏买家趁机寻找笋盘。美联物业住宅部行政总裁布小明则指出，减价笋盘承接力强劲，其中新界区交投表现较突出，部分屋苑交投不跌反升，可见楼市需求仍殷切。相信今年是迟来的小阳春。综合利嘉各地产分行数据所得，全港十大活跃指标屋苑在上周二月七至十三日录46宗成交，较前周一月三十一日至二月六日的29宗增加59%，平均每个屋苑录得四宗至五宗成交。数据显示，嘉湖山庄录得最大宗数增加，由前周的只有一宗急增五倍至上周的六宗。沙田第一城独占鳌头，荣登上周最热卖的宝座，录得11宗成交，围在十大屋苑二手成交之中。数个屋苑录得零成交，包括康怡花园、海怡半岛、美孚新村、黄埔花园及丽港城。